全球首款最流行的过年开这个回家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周大哥，新年新气象，这次带你看点不一样的。那我身后呢是十台改装车，这次呢跟传统的改装车不太一样，它全部都是新能源，是极狐汽车考拉，并且呢这款车还是全球首款智能亲子车，售价呢在13万到17万之间。那接下来就让我们近距离来感受感受吧。我旁边的这台呢叫流浪地球，整车呢以灰色为主题啊。哇，极狐考拉这个车我觉得侧滑门真的非常的 nice 啊，上下都非常方便，而且它的副驾这里的椅子可以直接折叠成这个角度，副驾如果不坐人的话，你可以把脚翘在这里或者放一些其他的东西，真的是非常的棒。而且里头它这个流浪地球的主题还有一些宇宙的元素在里面，非常的好看的。后排空间也非常的大，我有1.7米嘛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就我坐在里面这个空间真的很大哦，腿都可以伸得开，真的很好。而且为了配合它这个流浪地球的主题，它的车顶也是增加了一个托勒的行李架，来彰显自己的这个旅行感。这台车你们看这个颜色能不能猜出来它是一个什么主题的？没错，它就是篮球主题。这台车叫篮球梦想，侧面啊有一个大大的篮球，展示了它是一个篮球主题，背后是它的重中之重，这边有一个篮球框，你可以随时随地的扣篮，有没有？今年夏天最流行的一个词语就是多巴胺，那身后这台车就走了一个多巴胺的主题色，看上去就让人心情愉悦。车身上面这个 GB， 我相信很多宝妈宝爸应该非常的熟悉吧。没错，就是 Good Boy 好孩子。这个绿油油的考拉你能想起什么呢？这台车可大有乾坤。来来，去后面看一下它的车身拉花，2万3万4万6万，有没有很耳熟？没错，就是中国麻将。车内呢是一个四人对坐的这么一个驾驶舱啊，并且中间还有一个麻将桌，过年开这个回家是不是非常的方便？那我身边的这台呢叫家庭畅享，主打一个冰雪风啊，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有一个行李架，行李架上面有我们的滑雪板。那这台车呢，如果在北方的小伙伴你开出门去滑雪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它不仅仅是慢充还支持快充，重点是如果你是一家人出行，空间也非常的够，红白相间的拉花看上去是不是非常的运动。这台车的名字呢就叫摩登辣妈，觉得极狐汽车考拉这个设计真的非常的人性化。它的右边呢是一个侧滑门，左边呢是一个正常开启的两门的这种开启方式啊。那如果说你家里有行动不便的老人的话呢，就可以坐在我们的侧滑门这边，哎，上下真的非常的方便。那如果你有宝宝的话呢，左边直接就是它的安全座椅，可以直接把它门打开放到安全座椅上面。而且极狐考拉还是全球第一个拥有电动儿童座椅的座驾哦，看到没有，这个是跟好孩子共同研发的，真的非常非常的适合家庭去使用。 OK， 我们前面介绍了那么多，感觉这台车好像是为妈妈们准备的。 No 其实呢极狐汽车考拉这台车有非常非常多的玩法，你像这台车是我们的一个钓鱼挚友，我觉得就是为爸爸们准备的。你看啊，这个钓鱼竿也可以放在上面，还有上面的车顶行李架可以放上你所需要的一切的钓鱼的东西，而且后备箱也是非常大的，你只需要把这台车停在河边，哎，然后后备箱打开这么坐进去，哎，就可以享受你快乐的钓鱼一天了。作为一个非常合格的亲子车，那车身拉花当然要少不了这些好看的娃娃们啦。这台车的主题显而易见啊，我来考考你们，你们猜它叫什么？哎，它叫家六行。这台车呢主打一个家庭六座版的六人出行，怎么样，这些改装车有没有你心仪的？新能源也能玩出花，心动不如行动，新年能不能提新车就看你的了。